哎，请问你叫做？就是胸部很大，嗯，然后都知道说穿 T 恤对不对？肩领是不是看起来？老师说肩领，对对对，看起来就会瘦。大的嘛哈 ，oversize 大的，然后肩领，我也有肩领哦，你也有这件对不对？好，你来看一下，我穿起来就会像什么样子？请看，肩领哦，有没有？哎呦哎呦，你看就很像，后面看还好，可是侧面看，侧面跟正面是一样宽。嗯，对啊，完全没有，好像没有瘦，对，我都没有办法。其实脸型 T 恤，我都一直看你胸部。对，然后再来脖子好像还是有啦。限量版的，他说蓝小姐这件特别问你，就你的，就我的，我在巴黎的总店买的。哇，你看还有透肤啊，好好看哦这件，对，真的好。你看穿起来，你来看看，我懂你意思，因为没有腰身，胸前太厚了，就会这边圆圆，就是整个。这件是我最爱的品牌，对，这个品牌这一件衣服跟我已经十年了，可是我舍不得丢的原因是因为它穿起来。不一样，它超瘦的，请看，好，有没有？哦，六两动作都不一样了，你看，谁？哇，有瘦，腿长，腿长，我的妈呀，哇，是不是？奇怪，对，对啊，为什么差太多？只有问那一条牛仔裤是不是？不是，是版型的问题。版型还是要问。虽然说我们常常说V 领的或者是 U 领大的领子是可以修饰我们的身形，可是如果你还是松松的话，我们的胸型还是会把 T 恤整个撑起来，然后会变厚。不是啊，松松不是叫你叫我们都要买松松宽宽 oversize。对，但是如果是刚刚那个 V 领松松的，可是如果你是扎进去，或者是加一个腰封腰带，你收起来腰身了，对，然后你看起来就会显瘦。了解。对，那我们最后一件的这一件，它其实就是属于合身不紧身的单品。就算它是圆领，它还是会比刚才那个松松宽宽的还要再显瘦一点。明白了。对，像现在圆圆穿的这个，它就是松松的，而且它又是圆领，所以它就会整片厚的感觉。哦，是。要么就是再合一点，要么就是那一件要非常的 over。对，要么就要超大件的这样子，会让我感觉变小。所以身形比例就会变小。OK，